卤肉饭从去年到现在涨多少钱了？报告委员，我不吃卤肉饭，谢谢。你不知道卤肉饭，那请问霸王有没有涨？不吃霸王，你都是吃米其林餐厅，你都是吃牛排，你都是鱼翅鲍鱼，我都吃咸店面自助餐厅的自助餐，谢谢。水饺去年啊，过年前哦，一个猪肉水饺才4块钱，过了年现在一个水饺涨到5块钱。可是薪水没有涨啊，主计长怎么办啊？跟那个委员报告一下，来行政院的餐厅，他的水饺到现在我吃了好多年都没有涨。你叫住在三峡的民众跑到行政院可以去买吗？你知道俄米耍现在一碗要多少钱？什么东西？俄米耍，欧米沙大概20块左右吧，20块左右吧。我没有听到多少的量，我以为是只有面线。欧米沙。Later， 排骨啊越来越薄。现在的排骨饭我吃了哈，跟我大概10年前比起来，大概剩1/2。你说那个大小有没有？大小是一样，可是它可能一片肉啊，拍，对，把它拍平了。这也是我身材保持的越来越苗条的原因。